吃我这菜，我这有可能。咱是昨天那个20毛那个对呀，非让吃完不吃那个都。不行嘛，不想俺看我对着不吃。其实人小娃子就要不天晚上一晚上不睡，我睡不过来。对呀，第二天两个不生病，公司中你这快吃好的。饭都少了，人家本来都饿了。